是冰冰。Hello， 我是 William。今天很荣幸请到 William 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装修房子的一些小事情哦。OK， 那么我们想问一下 William 哦，你这间房子是什么样的户型呢？我们房子是就是双层哦 ，double story， 楼上三间房，楼下一间房这样子啊。我们家的户型咧，就是会比较相对比较长一点，就是22x83这样子啦。买这里的房子，就是说一来是因为地点的关系咯，因为这里靠近新加坡嘛，再加上这里的环境也是很舒适啊，因为我会比较喜欢没有那么多人啊，然后没有那么塞车的一个环境啊，所以我会选在这里买房。OK， 那想知道一下哦，你一开始哦想要装修房子的时候，你们理想中的一个设计是怎样的？一开始其实我们也没有什么概念说去找什么样的，就是看哪一个喜欢哦。但是我们找到的话是有点要白色，以白色然后大理石的一个元素在为主啦。我们也不懂这个叫什么风格了，后来是跟你们的设计师就是讨论了过后，再跟他沟通完我们喜欢的这些描述之后，其实我们想要的是属于青色风，不是所谓的北欧风啦，出来的效果也确实是我们想要的。所以一开始看到那些设计图的时候，感觉就是对，就是我想要的感觉，对不 对, 对？他们可以在很短时间里面去抓到你想要什么样的风格咯。第一个设计图出来的话，是基本上80%都是我们想要的东西了，还有一些小改动啊，比如说可能房间啊，可能还没有这样满意，然后说再改动这样子了。这样，那么设计图出来的最后结果跟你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已经装修好的房子，那么会差很远吗？整体上我觉得啦，就是整个这个装修出来的东西哦，我觉得有85%到90%，就是完全就是因为我们其实完全不敢去想象，因为我觉得就是说你们设计出来的东西跟你们做出来的东西肯定是会有出入的，只是能不能达到我能够接受的那个程度啦。但是出来的效果是真的是让我真的蛮意外，因为就是真的是有接近90%，就是哇，完全跟图里面一模一样，这是我一开始没有 expect 到的东西，我就觉得这是很惊喜。讲到 expectation 哦，那么在预算方面呢，你觉得它图嘛，然后它出来的设计也是这样，然后装修出来也是这样，那么预算其实有在里面吗？OK， 首先预算我觉得这是绝大多数我们这些想要装修的小白啊，对，就是说我们会很顾虑一个东西，因为我们听到很多市场上说 quotation 出来的东西，然后到你真正装修出来哦，然后你会over budget 很多，这个是我们很大的一个顾虑。然后我们一开始就是想说，我的 budget 就是这样子，然后说你设计出来的东西有在我的 budget 里面，不要好像有很多 hidden cost， 然后你们装修出来 ，Oh my god， 就是完全比我们的预算还要超出太多。但是整个我们叫整家装修好过后，就是很感恩啊，因为跟 quotation 大概是在18%以内的差距，因为多少会有，因为我们还会有些到某个可能桌上的岩板，我们要可能 upgrade 好一点的材质，多多少少会提高一点点的 budget 啦，但是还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里面啦，就很好，就这一点就很好。就预算是大家最考虑的地方了。对对对，就很怕，真的是 over budget 的话，真的是会多一个40%出来，就觉得可能我们还要预留那个钱去买家私、买电器，这些都是我们在考量以内的。你们做完这样子出来，跟着设计图，然后还没有 over budget 太多，我是觉得真的是太感恩。这一点是我觉得你们做到很好的地方，很有良心，就是没有什么 hidden cost， 应该基本没有 hidden cost， 讲我们。因为我们 upgrade 一些材料嘛，所以它才会稍微贵一点，这是可以接受的东西。明白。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哦，因为我们每次听到装修就遇到很多问题啦，这样子东西。那么这个过程中，你们有遇到什么问题？你们觉得可以给大家知道一下这样子？遇到什么问题啊？其实我觉得讲真的，找一站式的，好像我们找你们 Eleven 哦，我们就是很省心啊。就是整个过程中，因为我们人在新加坡，我们也不可能每天下来看着你们了。你们就是一个团队啊，从设计到装修，全部我们基本上烦恼就很少，就是每天来看一下，就是会有一些小细节啦，可能一些插头啊，一些灯光啊什么，就是跟你们沟通哦。然后你们也是很可能在很短时间里面，你们去帮我们改正这样子，就是我们很省心哦，人不用下来，但是你们很多东西就是可以帮我们做到很好。所以在这个年代，蛮多人想要找一站式，就是这样子，就是在台湾工作嘛，时间都没有在啊，然后之后就是很多那种小细节的事要配合啊，这样子。对对对，就是很好配合啊，好像我们跟你们的设计师哈，就是很像朋友这样啊，像朋友讲brother 帮我做这边，帮我做那边，就是很快很短时间内就可以跟我们配合到。
这样就很省心啊，就想哇，我要去找很多组的人呢来做东西，就一站式，我觉得这一点是真的是很好。那么一开始你们是讲去，就是 filter 一些装修公司的。那时候我们有看小红书啊，然后我们是有看 Facebook 啊之类的，但是我们 filter 了两间，其中一间是你们啊 ，OK， 这样子到最后我们会选择你们，我觉得是因为在同样的 standard 范围之内啦，你们的风格是很接近我们，而且你们的性价比我觉得相对比另外一间会更高一点，因为就是说其实我们给的budget也不是很高，但是要做到我们要的效果，而你们可以给到我们要的东西，这就是我们会选择你们的原因。因为我一直听到你蛮喜欢我们家设计师的。对对对对对对。对，因为很像朋友啊，我觉得这点就很重要，就是你跟设计师的沟通的过程中啊，他们的态度啊，他们的怎么去配合你啊，积极程度啊，我觉得这些都是很重要的。OK， 那么这间家哦，我看到蛮多这种 LED 来的这种东西啊，其实这是你们一开始想要的东西吗？是是是，因为我觉得灯光完全就是把你的家再带上另外一个层次哦，我觉得，所以对于这 LED 啊，是我们一开始就有要求的东西。啊，对，然后这么多个空间里面啊，你有没有最喜欢的一个地方？最喜欢的、啊。其实你想说最喜欢，我真的很多地方我都蛮喜欢，就是说，像客厅我也蛮喜欢，然后像主人房我也很喜欢，反正我觉得每一部分都做到很满意，都是我很喜欢的一个点哦，都有达到我的 expectation 啊，我觉得都很好。哇，那真的是太棒了！如果整间家里面你很喜欢，你就觉得那个舒服，就感觉到哪一个角落，哎，都是你们有做出我想要的东西，我就觉得哪里我都走到哪里我都觉得很喜欢。真的很好，这样其实你在这个装修一点，你从小白变大白了嘛？现在啊，小白没有讲过大白啦，但是有少少经验的。OK， 那么威廉有什么小贴士可以分享给一些还没有装修过的小白们，给一些注意的事项呢？这一点的话，我觉得首先你要去 expect， 就是装修的时长一定会比你想象中的还要稍微长一点哦。这一点是你要预算，不能够说哎赶着搬进去还是怎样哦。第二点，我觉得是说，你跟设计师要真的是要经常的沟通。我最少打过我就40通电话给他，我最少有，因为各种各样的小细节啊什么啊，而且你经常要自己去 follow up， 虽然是说一站式啊，但是你要自己去看一下啊家里面的一些灯啊、插座啊之类的各种小细节啦，如果你临时突然间改变了想法，最好早一点跟他们沟通，他们也会有预留多一点时间去准备咯，这样子。哇，那么很感谢威廉分享了我们这么多的小贴士，还有一些装修的一些小细节哦。那么如果大家还对装修啊有一些想法的话，或者是很喜欢装修的话，可以继续关注我们哦。那么我们下一期再见啦，拜拜。拜拜。